这个买的是意面，然后一个沙丁鱼罐头，买的一罐烧烤酱，烤肉吃。这个是应该是卖家送的薯片。拉面，第一次吃这个牌子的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咖啡，2盒茶。这个是一包软糖。这个是椰子脆片吧，好像是。天哪，被压成这样了。麦片，这个它里面是这种袋装的，比较方便。刚刚从箱子角落还找出了一罐蜂蜜，哎呀，封得好紧啊！
好吃。你想看哪一集？你怎么看？看一集吧，太无聊了。你随便看啊。火龙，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啊，我不记得叫名字了。胖丁，皮卡丘要吧？啊，我想要这个 Real。啊，我不想喝。不是 Real 吧？自己在家里做点这个吧。啊，超想吃年糕。这个还要99。我觉得这个应该不好喝，但是这个确实蛮新颖的。火鸡鹅。然后方便面放到厨房里，这里太乱了，我现在要把这里收拾一下。临时推车收拾完毕了，这上面放的是一些零食，还有今天买的一些东西。第二层有方便面，还有茶，然后第三层吃不完的粽子，超级多粽子，冰箱里还有。然后它这个车侧面会有一个挂钩，这里挂了一个袋子，然后里面放了去超市会用到的袋子，还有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先大概写好了今天买的东西，然后还有之前买的一些，明天早上再写吧。
上次买的欧月已经死掉了，然后这个豆芽不知道为什么这样子，问了店家说是土长了，好像是我浇多了水，现在在想办法能不能拯救它。要转不同的。两个一次款式就够我吃。就那种酒吧不是那个辣一点。之前那一罐还有的不辣。要实现这么大区别的一个拉丁舞的转换，已经非常不容易。他的睡裙做好了，现在要去试一下。这是他做的水裙，然后是系带的，两边都是系带的，就是这里有点不完美，应该见过折过来。古希腊的女神吗？你就是好像晚礼服啊，这个。然后长度是到膝盖下面一点。这个多贵呀！
刚去楼下买了一些菜，有点饿了，想做炒年糕吃。买了葱、卷心菜、西葫芦和洋葱，然后还去药店买了一些家里常要用的药。哎，洋葱，哎呦，眼睛看不清了。这是昨天晚上我们去盒马鲜生买的牛肉条。这个就是1次份的吧，感觉也不能来做2次吃，做1次好像太多，做2次太少的那种。吃完了，然后放我妈妈给我做的辣椒酱。我妈这次做的超级辣，但是她这次没放花椒呀，这么多。可以。我超喜欢宜家这个盘子，特别大，很适合备菜。然后再来做一杯桃子汽水。其实我不太喝这种饮料的，但是我看别人好像说很好喝，所以我决定试一下。上一次喝这种饮料应该是10年前吧。上一次喝雪碧10年前，可乐应该是去年。冰箱里冻的冰块。好好试喝一下。还行吧。
气。以前那些事情，再说，林夕在里面就不要这样子。是这样，别说上山，是最好的书生。刚刚几句，你是怎么想的？怎么样？你手里拿的是什么呀？这个水加雪碧太甜了，然后我刚刚加了一点白开水，现在味道是刚好的。看来下次要用苏打水做了，因为那个没有味道的就不会这么甜。特别喜欢吃这个藕也太小一片了，试一下味道。想吃零食，吃这个吧。这里面是这种小的。共有2包。哦，是这个样子的。好香啊！是乳酸菌味的吧？酸奶味的。这个其他的好人牌能够听明白谁是个冤家就完事儿了。既然自己分不清，就节省点时间，咱们来这儿。我想做一个杯垫，放这种小杯子的。缝好了，因为没有白色的线了，所以缝的黑色。所以今天4、5点肯定都4、5点出了，外国人也出不到，两个人都。首先，可爱。这是一个无弦的板子，狼汉票是可以被标记的，所以说投票并不代表是真实的。可以放在这上。咱们现在都认30个冤家8个上狼嘛，你投在8身上，个人都可以去死。所以说，狼其实可以希望是8出局晚上去，并没有。上次买的一个花瓶， 8出局对狼就再装饰一下。你去打10，我就觉得已经是铁狼了，就10岁投12。这狼人做这一波外人为什么票的意义在哪呢？那你昨天像个啥似的？我昨天说了，我说可以出12是在开玩笑，但是我说，当你认定哪个是真冤家的时候，你不要外人分票，你分票都是没有意义的。30个投8，你认为30个冤家就投8，你认为80个冤家你就投3，你里外里是什么？这明不编吗？你就是没凶所见略同啊，但是又略有不同，所以怎么就不一定是非常正常？是非常应当适中，这是我对你实力不满的地方。是自己的原发言，他是个阴阳师，他认为多月里的信息。理解，我们首先我们来恢复锦上第1天。他刚刚回来，然后带了从家了后买东西。这是一个烛台。啊，我们家蜡烛呢？这一个可以放这种小蜡烛，可以放大蜡烛，特别好看。他拍给我的时候，我觉得挺好看的，但是那个小的精致一点，但大的小的价格都是一样，那就没必要买小的，就应该买大的。这个好像我们上次去的时候也看到过这个吧？嗯。但是好像没有注意到它。对。还有一个是这样的圆盘子，透明的，这样子的，然后旁边是这种。他问我要不要买，我说你喜欢就买，然后他果然就买了。哇，这个真的超大，而且这2个好配啊！
好看，喜欢。跟你今天一道，为什么跟我今天把呢？它圆盘放在你脑袋后面发光。他回来还给我带了奶茶和楼下的卤菜，还有，这是我的最爱。天呐！那我裙子上啊，好烦。Drive your car down to the sea.